我国作为世界四大文明古国之中唯一一个文明得以延续的国家，拥有着光辉灿烂而又源远流长的文明历史。俗话说得好，中华上下五千年，这么长的历史给我们留下了太多太多历史事迹以及各种传说，而我们现在都说自己是炎黄子孙，其中的炎黄便是指三皇五帝中的炎帝和黄帝。不过很多人只知道三皇五帝中的炎黄二帝，余下的都是谁？三皇五帝中的三皇到目前为止都没有一个确切的说法，众说纷纭，答案扑朔迷离。不过五帝倒是说法一致，包括我们熟知的炎帝和黄帝。我们不妨先来看一下五帝都是谁。五帝中除了炎帝神农和黄帝轩辕，还有太后伏羲、少昊今天、颛顼高阳，而这五帝也分别对应了东西南北中五个方位，其中伏羲为东方天地，今天为西方天地，神农为南方天地，高阳为北方天地，轩辕为中央天地。至于三皇，目前有很多说法，各种古书文献中的三皇也都不同。例如在《史记·秦始皇本纪》中，三皇是天孔、地皇、太皇；《春秋运动书》中三皇是伏羲、女娲、善龙；《三字经》中的三皇是伏羲、善龙、黄帝。不过更多人认为三皇应该就是天皇、地皇和人皇，因为无论是所谓的太皇还是女娲，都是代表了人，而其他说法又和五帝有所交叉重复，难以让人信服。不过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里的五帝虽然是具体的人物，但并不是类似于皇帝的统治者，而是当时部落的领导者，为部落以及文明的发展做出了巨大贡献的人。